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梦公主姐姐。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啊？在教室里正认真听老师讲课呢，突然有同学咳咳咳的咳起来，声音特别大，把大家都吓一跳。这时候你们心里是不是就在想，为什么人会咳嗽呢？今天呀，梦公主姐姐就来给你们讲讲这个有趣的问题。我们先来了解一个基础的小知识，那就是我们身体里有一个呼吸的循环过程，我们每天都要不停的呼吸，把空气吸进身体里，然后再把用过的空气呼出去。这个过程可重要了，就像我们要给身体里的小工厂提供燃料一样。当我们吸气的时候，空气会经过鼻子、喉咙，再进入气管，最后到达我们的肺。肺就像两个大大的气球，它会把空气中我们身体需要的氧气留下来，然后把身体不需要的二氧化碳再呼出去，这就是我们呼吸的简单过程了。而咳嗽就和这个呼吸过程有着很大的关系哦。现在呢，我们来说说对咳嗽产生影响的一个重要因素，那就是灰尘。灰尘在我们生活的自然环境里到处都有，你们看，房间要是几天不打扫，桌子上就会落一层薄薄的灰。这些灰尘呀，在空气中飘来飘去。当我们呼吸的时候，一不小心就会把这些灰尘吸进身体里。比如说，我们在马路上走的时候，旁边汽车开过去，扬起很多灰尘，这时候我们就有可能把灰尘吸进鼻子、喉咙，甚至气管里。灰尘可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它进到我们身体里，我们的身体就会觉得不舒服。我们的身体可聪明了，它就会想办法把这些灰尘赶出去。那怎么赶呢？这时候就会咳嗽。咳嗽就像是身体在发出一个信号，告诉我们，哎呀，有脏东西进来了，我要把它们赶出去。所以呀，灰尘进到身体里，就是引起我们咳嗽的一个原因。还有一个对咳嗽有显著影响的因素，那就是病菌。病菌是一些很小很小的东西，我们用眼睛根本看不到，得用显微镜才能看见它们。病菌就像一个个小坏蛋，它们最喜欢跑到我们身体里捣乱了。当病菌跑到我们的呼吸道，也就是鼻子、喉咙、气管这些地方的时候，它们就开始搞破坏。它们会让我们的呼吸道变得红红的、肿肿的，还会让呼吸道分泌出一些粘液。这些粘液就是我们平常说的痰。痰里有很多病菌和身体和病菌打仗产生的废物。身体为了把这些病菌、粘液还有那些废物都弄出去，就会让我们咳嗽。比如说感冒的时候，就有很多病菌跑到我们身体里了，这时候我们就很容易咳嗽，而且还会咳出痰来。所以啊，病菌的捣乱也是引起咳嗽的一个重要原因。那为什么我们身体里因为灰尘、病菌产生的这些不好的东西会积累起来，让我们咳嗽呢？就像我们打扫房间的时候，如果一直不清理垃圾，垃圾就会越来越多。我们身体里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当灰尘、病菌进到我们呼吸道，身体要把它们弄出去可没那么容易。灰尘和病菌不会像我们呼出去的空气那样轻轻松松就离开我们身体，它们会留在呼吸道里，慢慢的这些不好的东西就越来越多，浓度也就越来越高。身体为了把这些积累起来的不好的东西清理出去，就会不停的咳嗽，就好像我们房间垃圾多了，我们要不停的打扫一样。小朋友们，现在你们知道为什么人会咳嗽了吧？人会咳嗽是灰尘、病菌这些因素，再加上我们身体的呼吸循环等多种过程共同作用的结果。咳嗽对我们的身体也很重要哦，它是我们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，它能帮我们把身体里的脏东西、病菌都赶出去，让我们的身体保持健康。而且啊，通过研究咳嗽，我们还能了解很多关于我们身体的奥秘呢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还有哪些有趣的身体现象也像咳嗽一样，背后藏着很多科学知识呢？可以好好想一想哦。